那我自己非常期待高雄这一场，因为我自己要下去要去看，这第一个。那你有买票吗？有，好。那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第二个是呢，就是因为他那个第一场完了之后，我非常非常惊讶。对。那当然基于一种想要炫耀的心情，因为我很多朋友在国外，我说你有没有什么 DVD？ 这 DVD 出来，我就可以就赶快给大家这样子，对，让大家震撼。结果又来了，张老板就那种。这个哦，这个可以自己收藏，但是呢，不太能够拿出去给别人看或者怎么样，哦，那当然我现在接下来讲的这个事情呢，就是我就不晓得大家会怎么写，然后就不好的话就把我剪掉这样子，对，因为我这个，因为在场大家知道我是什么样的立场来讲，因为我是站在希望看到那个作品实现的立场来讲，我并不是说要这个，就是要来就什么。什么悲情公式啦，或者怎么样？卖瓜，但是我要讲的是，就是说他的这一次，就是因为我知道他的计划，因为后来我说你做这么好，你为什么不弄个 DVD， 然后大家可以留下来？是。那他是说他本来计划其实不是这个样，他本来是一个更大的计划，从台北出发，然后会对。我胸部，我原本也计划要这个，这会卖吗？这样子，好好。